是安然。今天我已经在东京 baby 茶会的现场了，之前给大家分享过一个上海 baby 茶会的视频，今天我们来到日本的东京茶会啦，这是我第二次参加哦，耶！按照之前的套路，一开始分享的就是 baby 的一些经典款式的裙子，然后第二轮分享就是非常好看的新款裙子啦，然后这一条的话就是我的第一款，然后还有这把官配的伞是格子茶会。说起来其实也很巧，我在八月份的时候刚拍过这一组的创作，虽然说图片已经修好了，还没想到什么时候发吧。我觉得冥冥之中自有上天安排，我觉得我跟这条裙子应该是锁了，它又在走秀的时候又到了我的身边。我的第二条裙子是一条非常好看非常华丽的蓝绿色的大裙子，超级期待待会儿秀台上的一些就是表现啊展示啊，我都会记录下来，到后面就可以看了。好啦，我差不多要去后台准备了，期待一下小谢在台上的表现吧，拜拜。啵啵啵啵啵。第二套我觉得这个颜色超好看，然后待会儿走秀就穿这个一个超级大蛋糕，我走远点给你们看一下。我前面上台的时候除了走秀还有一个抽奖环节，我抽到了一个幸运的中国小女孩，听说台下有很多中国人哦，我还看到我认识的店主上台了，哎，说的就是你，没错。然后我在抽奖之前在台下跟小潘还有欢迎小姐姐练习数数字，练习特别久，但是结果上台了还是一紧张不小心又忘记掉了，欢迎小姐就在我的背后疯狂暗搓搓的提示我，好吧，没事，这个情况也是在我的掌握之中的，一切都尽在我掌握中。好，那说到这里差不多了，我现在要去模特的休息室继续去待命了，待会儿就开始啦，还是会有很多好看的镜头录进去的，那我们待会儿见啦，拜拜。溜了。